哎呀！都起来了，你说这破狗叫的啊，大半夜的，你让不让人睡觉了啊？哎呀，街坊邻居们啊，你们等着啊，我代表你们，我消灭他去，我找找家伙。哎呀，哎呀，我受不了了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，我，哎呀，我废了他，哎呀，我这。哎呀！不是你大半夜的呜呜喳喳，你干啥去你啊？哎呦，我呜呜喳喳的，你看街坊邻居们都给叫起来了，狗叫，狗叫，你听着没有啊？我听见了，我听见了。哎呀，我奇了怪了，今天这是咋的了？这是啊？我白天睡觉吧，这狗白天叫；我晚上睡觉吧，哎，这狗又改晚上叫了。我的作息时间他怎么这么了解呢？我啊，哎，你告诉他的吧？我告诉狗？今天有我没他，有他没我，我今天必须废了他。等着，我回来。哎呀，还废了他？就你那小胆儿，我刚才呜嗷一下都给你下个大前趴子，你还吓唬他？你这样他不得给你自己吓尿了吗？哎呀！你说这可怎么办呢？你说我，你说你跟狗一般见识干啥呀？啊，咱吃片安眠药就睡了呗。安眠药啊，我都吃了一把了。相公，来，再吃一粒，再吃一粒。对，再吃一粒量就够了。再吃一粒我就再也醒不过来了。哼，二米粒，你是不是外边有人了？你有病吧？我不能没有你。这怎么还站着就睡着了呢？老公醒醒，咱回屋睡去，走走走。嗯，回屋睡，回屋睡。哎，媳妇儿啊，你发现没？狗不叫了。哎，真的。抓紧时间睡，我就沙发上睡。哎呀，不能去。行。哎呦，哎，睡觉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废了他。